好，我们现在来看这台 Minolta 的 Highmatic 那这台有原厂镜头盖那有这个原本持有者他原本就有装这个镜头保护镜这个镜头保护镜那这个镜头这个镜头也是不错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拉近看了这镜头保持的也是不错那这台快门快门正常大家可以看一下快门正常快门正常那前后的皮革机身皮革正常贴合正常贴合那这个机身的部分大家自行看一下金属壳的外壳的部分上面侧边底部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底片室底片室这边拉开底片室这边拉开大家可以自行看一下看一下这个快门正常正常好，那以上就是这台 Minolta Highmatic 的这个视频，谢谢。